設計令人無法抗拒的網站橫幅，提升成效的專業 UX/UI 秘訣。網站的首屏橫幅是決定用戶流傳的關鍵秒數，其設計品質直接反映了品牌的專業高度。透過 WebQuarks 的設計服務，我們協助企業打造兼具視覺衝擊力與功能性的焦點區域。一個成功的橫幅不僅僅是美觀的圖片，更需要科學的視覺層次規劃，引導用戶目光投向核心轉化目標。我們透過優化圖像、資源與加載技術，確保您的品牌信息在任何設備上都能瞬間呈現，為用戶留下深刻的第一印象。色彩心理學與排版設計在建立品牌信任感方面發揮着巨大作用。採用以人為本的界面設計，能讓您透過簡潔的視覺語言傳遞複雜的產品價值。在 WebQuarks 的開發流程中，我們極其注重文字的可讀性與對比度，確保重要資訊不會淹沒在背景之中。這種對細節的極致追求，能有效降低用戶的認知負擔，讓潛在客戶能更順暢地理解您的服務優勢，進而提升整體的網站互動率與停留時間。在移動優先的時代，響應式橫幅設計已成為現代網頁的標準配置。無論是運作複雜的電商系統，還是企業官網，橫幅都必須在不同尺寸的熒幕上完美適配。我們在眾多的成功案例中證明，靈活的佈局策略是保持品牌形象一致性的關鍵。WebQuarks 利用領先的前端技術，確保橫幅在美觀的同時兼顧極速加載。這不僅優化了用戶體驗，也符合搜尋引擎對網站性能的高標準要求。橫幅的最終價值體現在其轉化能力與商業目標的達成。建立鮮明的品牌形象，有助於在用戶心中留下持久的記憶點。透過在橫幅區域設置直觀的在線諮詢按鈕，能可以精準捕捉用戶的瞬時興趣，將流量轉化為實質的業務機會。WebQuarks 致力於結合藝術、創意與數據邏輯，為客戶打造不僅賞心悅目，且具備強大商業驅動力的數字資產，助您的品牌在數字市場中脫穎而出。